换了不到1年的方向机，开着就有异响，而且还要跑方向。究竟是什么原因？甘孜大哥的普拉多之前在别处升级了方向机，居然又出问题了。我去年子换的是方向机，但是没管用。拐弯改细的那种弯的时候，方向打死了，它有一个咚，好像有个东西断了的那种响声。那个响了之后，我下次回针的时候，它只会回这么多，一小半样子，它就回不了。等会儿技师给你试下车子哈。试试车辆问题所在。就这个嘛啊，这个响了之后就方向就会移一点。我们立马拆卸方向机，发现外球头已经破损，方向机也是一样，才不到1年就已经损坏。究其原因，就是更换了一个品牌间的方向机，用了不到1年的时间，之间的球头发垮，装上原模厂的方向机就能解决异响跑偏的问题。给大哥升级原厂方向机和球头。拆开变速箱，油底壳被陈年油垢裹得严严实实，密封垫断裂，必须给滤网和密封垫做全新的升级。使用精密仪器保证回装到位。差速汽油污染严重，性能衰减，重新加上原厂限滑差速汽油。回装。机油也给大哥安排升级。大哥到店试车，打方向顺滑流畅，再也没有回不正的烦恼。我是在成都专搞丰田的远哥。